千里黄罗入门摇。这个音效来源于一位土耳其小孩和模仿德国 DJ 制作人 Sinfin 歌曲 Summer Days Ben Delay Remix 版。让我们来听一听原歌曲。听到这个音效，你觉得会想起这只猫猫往那一站，让人唠一辈子。这只猫猫的名字叫做 Iso， 它是一只双眼完全失明的猫猫。它在2018年被现在的主人从救助站中收养，现在呢年龄已高，是一只年长的老猫了。至于这只猫猫的音效如此之火，还得归功于 B 站 UP 主黑手的鱼头的视频，超上千万次的播放。让我们来一起品味一下。这个音效来源于英雄联盟主播炫神，在远古时期 S6， 炫神曾经登顶 LL 国服最强王者的第1名，后续便开启了直播。而这个的音效则是来源于他的一场户外直播，让我们来一起品味一下原编。今天又是一期看到原片都觉得像是配音的逆天音效。这个诡异的音效来源于美国作曲家 Mark Snow 为科幻电视剧《The X-Files》X 档案制作的主题音乐 Materia Primoris， 而这个音效往往跟这个诡异的三角形搭配在一起。这是什么呢？我相信已经有弹幕说出答案了，没错，就是权势之眼，以及它代表的光明会和共济会。你在$1钞票的背面的金字塔的顶端，你就能找到它。相传呢，这个掌控世界的神秘组织由各国的财阀、政要、明星组成，以至于各种阴谋论你都可以归功于他们在暗中操作、暗中搞事情。好了，说回音效啊。网友们把这个诡异的小曲搭配上了一些文字，让整个氛围一下子就变得有点阴森恐怖，但是呢又有点好笑。让我们来一起来品味一下奇妙的评论。小薇，各位也可以在弹幕上留下你的版本。这个音效来源于马里奥系列的 Yoshi 耀西，它是一只绿色的类恐龙生物。至于是恐龙还是乌龟，众说纷纭，大家觉得它是啥？毕竟它背上有个龟壳，实在不好说到底是什么生物。而 Yoshi 的音效呢，都特别可爱。除了这个大家比较熟悉的声音呢，还有其他比较可爱的音效。但是每次看到优秀，我总会想起一个逆天的视频，不能只有我一个人受伤，我要向全世界播放这段令人绝望的视频，一代没有抗击喽Oh, we're here. Thanks for the ride, Yoshi.